Yo man，我是面包。今天我要来玩面包生存第3集。今天我要来钓鱼，看看我手上拿的是什么钓竿。我们来装个鱼饵，直接来钓给你们看吧。各位面粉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订阅。想要和我一起玩明日之后的话，来玩陆服。我知道台服快要上市了，但我不会玩台服。鱼快上钩了，你不觉得上面写的还蛮好笑的吗？哎呦，钓到鱼了！快点，快点！只要你上面的指标在绿色的范围内，就可以钓到鱼。这种鱼大概不怎么的优良吧，大概是鲶鱼吧。哎呀，不对了。我是玩陆服的夏尔镇伺服器，我现在是在魔仙堡这一个私人营地。还有没有觉得我身上血量好像少了一点？等一下告诉你们为什么。哎呦，鱼又上钩了，这次好像是草鱼或者虾子，不是虾子，螃蟹。哎呦，虾子！等我钓了4只鱼，我就告诉你们为什么我的血量会少了那么的一点。还有我身上的装备换了，有没有发现？我换成的是一个绿色的装备。还有我在私底下抽配方，有抽到 UCI 雪地精英，但我现在材料不够，做不了啊。哦，又钓到。我来看一下我现在身上有几只鱼。哎呀，3只而已。哎，没鱼饵了。我身上的这些鱼饵都是偷别人家的时候偷到的。等鱼上钩吧。其实我觉得等这个鱼上钩是没有很久了。哎呦，感觉这一次又是螃蟹了。哦，好吧，是虾子。来吧，我现在就来做一套虾子餐，还是这会是什么餐？我不知道哎。哎呀，还是烤鲶鱼啊！啊，可恶，我没有带燃料。我是面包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订阅。我是面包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